那我们先来体验一下它音场最佳化这边的功能。好，那大家刚刚有没有听到它那个音效？那个音效其实就是在帮我们去自动的，就是计算两个喇叭之间的距离，然后它会去帮我们调整成最好的音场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标准版跟最佳化之间的差异。今天的最后呢，有大家期待的抽奖时间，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并且要开启 CC 字幕哦。今天呢，我们要介绍的品牌是 X-Round。X-Round 是由一群热爱耳机、音响的调音师、声学工程师，还有声学产品设计师共同创办的品牌。在台湾呢，其实他们算是这几年来新兴的强势专业品牌，而且他们对于音响耳机的研究非常的深入，不只是在硬体上的性能设计啊，在佩戴体验、音质个人化的调配上都非常有名。那之前呢，他们在啧这边推出的自适应开放耳机，就销售了将近4000组，达到了1200万的好成绩。那这一次呢，他们全新推出的 X-Round Vibe 防水环绕蓝牙音响，也延续了他们对于声音供应的坚持。那他们希望呢，推出一款不管是在户外还是在室内都很实用的专业无线蓝牙音响。好，那说到桌面用的音响呢，大家可能就会想到，那种要从电脑啊插音源线的那种喇叭。那喇叭跟喇叭之间呢，可能中间又有连接线，再加上一条电源线，等于说满桌子都是线。而且你如果想要用蓝牙喇叭的话，往往呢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的声音跟画面可能会有一点点延迟。所以呢 ，X-Round Vibe 防水环绕蓝牙音响，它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而诞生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产品的外观。产品的外观呢，其实它基本上是黑色的，然后呢这边再搭配一个金属色的点缀，所以整个看起来其实还蛮高级的。那在这边呢，侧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电源键、蓝牙键，还有一个 Type-C 的充电口，那就可以帮内建的电池充电。好，那在它的侧面呢，有非常直觉的播放键、音量调整键，还有一个功能键。它机体呢本身是搭载 IP67等级的防尘防水功能，然后呢在这边呢也有一个吊绳的设计。那它其实重量不重，所以其实呢你不只是在家里可以使用，你也可以轻松的这样子带着走了。同时呢 ，X-Round Vibe 使用的蓝牙呢，也是市面上呢非常稀有的 Class 1蓝牙5.3，它的连线距离会更长，耗电量比较少，配对速度呢也更快更稳定。那但是呢，大家通常呢有一台音响的时候不会想这个问题，但如果有2台的时候呢，大家就会想说，那我要怎么摆才可以最佳的表现出它音响本身的性能 ？X-Round Vibe 它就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功能，就是它可以自动的根据目前摆放的距离跟角度等等的状态，去自动校正最佳化环绕音效设定。好，那在它的这个 X-Round Vibe 的那个 App 里面呢，它其实也有非常多的功能可以让你选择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到，如果我们想要去客制化我们的听感的话，第一个，它可以先按这个自定等化器。好，我们点进去，那这边呢就可以去调整你的低频、中频、高频的各种强度。但是呢，这样子呢还不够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 X-Round 的音响实际音效，这边我们点进去，在双主机的情况下，它就有非常多的东西可以选择。比如说呢，这边有均衡、音乐、户外，它就可以根据就是这种不同的情境。那我们现在来体验一下它音场最佳化这边的功能。好，那大家刚刚有没有听到它那个音效？那个音效其实就是在帮我们去自动的，就是计算两个喇叭之间的距离，然后它会去帮我们调整成最好的音场。那这边呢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功能呢，叫做 Turbo Bass Adaptive， 它是一个自适应低频补偿技术，让 X-Round Vibe 呢，它是无论音量大小都可以呈现非常丰沛饱满的低音。好，那我现在是自动开启的，那如果我是把它关闭的情况下，那其实我又可以在手动去这样子调整它的那个强化的效果。那虽然 Class 1的蓝牙体验呢已经很厉害了，那但是你玩游戏还想要在更低延迟的话，其实你可以再加购一个这个 Thunder Connect Pro 的发射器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把这个加购的 Thunder Connect Pro 的发射器已经安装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呢就来播一段枪战的画面，然后来看这样子延迟感呢到底有多低。
的各种 demo 呢，我们都可以看到，其实它的高频非常的清楚，然后低频呢也非常厚实，尤其呢是在针对低音部分的表现 ，X Round Vibe 在硬体上面呢是采用双倍动频振幅器材，再搭配我们刚刚讲过的 Turbo Bass Adaptive 自适应低频补偿技术。除此之外呢 ，X Round Vibe 也搭载了 LDAC 的技术，可以支援最高到990 kbps 的无线传输码率，提供超高的音质体验。好的，那最后呢，又来到我们最期待的抽奖时间。那抽奖的方法非常简单，第一步呢，请订阅嘖嘖开箱 YouTube 频道；第二步，开启小铃铛；第三步呢，在下方留言 #嘖嘖开箱，告诉我们你最喜欢 X Round Vibe 防水环绕蓝牙音响的哪一个特点，我们就会抽出1位幸运观众，获得微秀电影票2张。那现在呢，想要赞助的朋友呢，也可以直接在嘖嘖购买。那你也可以在购买的时候呢，输入 UNBOX 就可以现折200块钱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节目也到这边结束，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